我们现在这款袋子来包装200克的鸡肩啊。我们袋子是放这个地方，然后物料是放在这电子秤上面。好，你帮我启动一下。包装出来的效果，这是窗口。我们现在称一下重量了。这重量是可以调的，可以调低调高都可以调的。你帮我踩一下。不会漏哦。